接下来，请各位一起来静坐。我们可以观想所缘，意念到水晶球、太阳、月亮或星星。主要的目的。 都是为了让心静定在身体中央的地心处，持续静定下去，也可以舒服的默念：萨玛拉恒。 สัมมาอารหังสัมมาอารหังผูง้เฉียงพ眼睛去看或挤压眼球 如果感觉眉毛萎缩、前额和头部紧绷，请迅速微微张开眼睛，然后保持眼皮在同一个水平上，再简单的重新开始。 在大多数的情况下，出现两个主要障碍是散乱和太刻意。散乱是因为我们的心习惯思考，想那些我们熟悉的东西，直到形成习惯。 因此，心常跟着他走。解决散乱的方法是，我们需要继续的默念“什么阿拉汉，稍微增开眼”。当散乱消失了，再重新开始。 另外一个主要障碍就是太刻意。当知道心静定后，会很快乐，而且有很多人都获得好的经验，于是自己也想再拥有，但是。 过分的渴望太刻意就会出现僵硬紧绷，而僵硬可观察心的状况。心会堵会闷，虽然可以静下来，但是 没有那么舒服或快乐，很闷和堵塞。我们放在膝盖上的手指也会翘起来，肩膀下垂，肚子很绷紧。 甚至还会气馁，因为总要努力，静静下来感到很烦躁。以上这些都是不符合静心原则了。 如果我们静静、轻柔地坐着，就会感到很舒服。即便什么也看不见，但也不会痛苦。继续保持静定、柔软的心。 如此，会感觉时间过得太快了，甚至有时出现身体的某部分会消失，手消失了，脚也消失了，身体。 也消失了，这说明我们静心的方法正确了。当到了这个阶段，继续的保持静定，不要睁开眼睛，不要移动身体。 也不要害怕，有时候身体会自动伸展、膨胀、变大、长气、掉落，就好像从高处，摔落下来 也不要睁开眼睛，不要移动身体，也不要害怕。有时静心中会出现各种不同画面、风景，或我们所熟悉的，虽然不是透明的球。 แต่也不要厌烦，继续的观看下去。不久那些画面就会变化。当心就学到一定境界，最后的画面就会出现透明的球。 小小的，就像天空中的星星；或是中等大小，像月圆之日的月亮；大的像中午的太阳，等等。因此，在心真正的静止时， 最后出现的画面就是这样的。无论之前出现过什么画面都不重要，可爱、恐怖、厌恶，还是不想得到的，都不要在意。 静静的观看，不喜不忧。即便出现非常美的画面，也不喜；看到很丑的画面，也不忧。不要惊慌害怕。 也不要误解是走火入魔了。出现的任何业力画面，也不要想。那时的心不用想任何的东西，好的或不好的画面，都静静的看。 无论好坏，都不喜不忧，保持镇定的心，只做一个监督的合格旁观者。这就像用平常心看待世间万物的。 缘起缘灭一样，我们保持平常的心。如果什么都看不见，什么也没有发生，这些都是正常的。虽然看见了，可是跟想要的不一样。 这也是正常的。看见很美丽的画面，漂亮的天男天女，也不要误以为就己是天界了，还是静静的观看，不喜不忧，甚至出现了。 跟法修相近的画面，也不要理会它。如果内在看见那些丑陋、恶心和不好看的画面，还是要静静的观看，只需要这样做就可以了。 每个人如此做，就能成功的获得好的内在经验。无论心出现怎样的画面，漂亮或丑陋的，都意味着心静定到一定程度了。 如果心清净透明，画面就是美好的。如果心有部分不清净透明，就会出现不美丽的画面。这就好像一面镜子，放射出我们的心。 纯净的程度，到这个时候，我们就静静的观看就可以了。那些美丽或丑陋的画面，很快就会变成透明、闪耀的画面。让心。 坚定如一，友好心情，舒服的心将会远离情欲，远离一切恶，正见的思维自然升起，因此。 新静止，最基础出现的最后画面是透明的圆球，之后再继续的静定，静中静，持续下去。 这些是每个人都必须要学习的知识。当自己一个人静心的时候，才会有信心，不害怕像别人说的那样会变成疯子。面对出现的恐怖画面。 也不恐惧，也不会害怕失去等等。我们学习和了解，就会有坚定的信心。这就好像蛇师要捕捉眼镜蛇或毒蛇，需要了解蛇性。 其实每个人都害怕毒蛇，只、就是蛇师知道方法，所以不害怕，很容易的捕捉到毒蛇。同样的，如果每个人都知道静心原则和方法， 那些就认为静心会有很多害处的想法就会消失。相反的，会知道静心给我们带来无穷的益处，因为这是心与身体中央地吸处的连接点。 能获得真正的快乐，这也是好的想法、好的言语和好的行为基础起源点，给我们的生命带来幸福与事业成功、世界的和平。 要从我们开始，家庭生活的幸福不发生矛盾。首先，要从我们的心开始，然后再慢慢的延伸到家里的成员、邻居、整个县。 是，省，甚至整个国家、邻国和全世界的人们，一些美好的事都从我们开始，从静止在身体中央的地心处开始。 希望大家继续护持心，让心持续保持轻柔、舒服、宁静、透明、清凉的状态。 ถงสือมัวเนียนสัมมาอรหังสัมมาอรหังสัมมาอรหังชิง 大家各自继续安定的打坐。